6月21日 ，Jasper 粉丝团在微博上传了一段陈小春拍摄的迷之视角的视频。视频中刮着大风 ，Jasper 身着荧光黄色上衣、蓝色短裤，风卷起他的上衣，吹鼓他的裤子，露出可爱肚皮。Jasper 自己也笑得十分开心。网友纷纷表示：“这家能不能给我坡拍个正常点的、有说话的视频？盖好小肚子啊，会不会着凉啊？”6月20日，应采儿在自己微博上传一段视频，并配文称：“我生日，儿子表演跳海。”视频中，应采儿站在船上，而 Jasper 一身蓝色衣裤，带着绿色游泳护具，从跳板上纵身跃入大海。网友纷纷表示 ：“Jasper 太可爱了，哈哈，太可爱了，生日快乐 ！”Jasper 瑟瑟发抖，采儿你是真的亲妈啊！